个防不胜防啊，家人们，3点多钟，我大的小孩拼命的搞，太难了，这些小孩呀，真的是，你喊他算多点嘛，他自己还知道换衣服啊之类的，听话。不知道他明天能不能去上学，咳得不得了，不知道他发不发烧。哎呀，好难啊，真的是。他一洗澡了，喊他穿厚衣服，喊半天不穿。我这个柠檬水，下次我就是喝这个柠檬水先。哎呦，真的是太难了。把这个轻轻的这个籽给它去掉，它才不会苦。很苦的小孩也不喜欢吃。来点冰糖，放一口冰糖，这口可能有点厚，一点点盐，我们吃的。这个。慢慢喝，我喝一点。不用脱衣服啊！我都说经常喊你穿厚一点，洗澡喊半天，每天都要喊。2022年的。2022，我看的是2022，那你看的是2027。压醒了，打电话还没办法去看呢。哎，那个药啊，放在哪里？客户不在。关机睡觉了。我们生病了，最担心、最辛苦的都是妈妈起来照顾我。上次我妈妈感冒生病了，戴了8天的口罩，而且还要照顾我和妹妹，所以我要对我们的妈妈好一点。喝完了没有？还没有。喝嘛。喝完了都，那个话没有拔了。喝嘛，喝完了水哈，才3点多，还没到10点钟的。我平时都喊你穿厚点，穿厚点。喊你硬是一条一条的不穿衣裳。没有奶油。明天给奶油嘞是有，明天再给奶油。过了之后看还有没有那个哎。你那个低温针呢？对呀。拿了。我问你啊，低温针呢？看，感觉没有的嘛。没有弄到，你看嘛。哎，我觉得你比妹妹还小，王子今年硬是娇嫩得很。
我都小心得很。你看妹妹穿那么多衣裳过来在屋头，我都说喊你穿多一点，你不相信。但喜欢你这，喝嘛喝2杯了就好多了。他起来弄秀了都没有咳到，都没喝了这个。我明天在屋头把那个雪梨给你书记拿到保安室去放到门市那个放，那个你们那个学校门口那个放到。前还是后？肯定放在前门噻。到时候我再喊那个你们学务校的那个老师出来给你们拿进去喊拿给你。吴老师那应该从后门拿到。那我们拿到后门去噻。我走到后门去就是。你害不害怕明天给我到学校？我不要听。那个证件到学校没有拿给我看，应该没发现。哎呀，没有发烧。好多度了36度。再量一下，再量一下来。量有变成。快点，压到哦。好了。哎呀，喝了就睡哈，看睡得到不？应该是感冒。我一直都硬是害怕你们那个得很，一直都不敢出去。拿这个杯子，你明天拿这个杯子去，拿着那个东西去。这个还没用过的，你用的时候就不要给妹妹用，你看，划的到处都是。有时候拿着就是不得滚。好嘛。10块就滚了。它里边就保温的。我明天给买一个杯子大点的，给你输点那个冰糖去，你就喝那个冰糖雪梨。来把那个体温针拿下来，我看看。没有发烧，36度。怎么都是36？哎呀，没发烧就去了一头，就是可能是感冒的，穿的衣裳少了。喝完了就走，给睡哈。完了。走嘛。